大家早上好，现在是8:14了。出门吃早餐去了，看一下他这里早餐怎么样。他这里呀，动不动就停电，然后空调吧，还是自动关的，过会就要醒。应该是疫情期间，他们把每一份早餐都包装好了。挺好的，挺好的，这样也保证了一个干净。找个位置吧，看到没有？早上好。啊，那边还有喝的，拿喝的去。有水，泡杯咖啡吧，大早上的。喝杯咖啡吧。不对，倒出来的是茶，倒错了。我这一杯是咖啡加茶加，哎，乱七八糟的。烫死我了！我也不知道我这一杯是啥。看一下早餐是啥，一个面包、鸡蛋，然后酱、水果。好嘞，开吃。Later. 视频剪完了，把它藏起来，别，这应该不会掉吧？藏起来，藏起来，然后出门了，噔噔噔噔，我快饿死了，就等着把视频发完了，然后出门。我看了，就是离我这儿最近的呀，那个有300米就会有一个中餐馆，所以我现在呢就是要出发中餐馆，看一下伊拉克的中餐馆，是什么价格。然后今天在看了一个有一个坐缆车的项目，坐缆车去山顶，我对这个还蛮感兴趣的，所以出门今天去坐个缆车，也不知道贵不贵。来一个勿打扰，哪个是勿打扰？东，那哎，看英语版的，勿打扰挂在门口。好了，因为它整个苏莱曼尼亚是一个在山上的城市，所以呢，我等会会去晚上会去坐缆车到山顶看一个日落，然后再看一下全城的一个风貌。但是呢，还是先把肚子填饱吧。出发找中餐馆。关于这个价格呀，刚好之前有一个朋友，他来了苏莱曼尼亚，也是住的这家酒店，他也是在网上看的那个价格是差不多350块钱，但是他来这儿住的时候价格就便宜了很多，所以他网上，我朋友说的那句话就是，他网上那些都是宰外国人的，你当地人都没有人在网上订的，都直接过来直接住，就会便宜很多。看来是捡了个漏子呀，但是这里的 WiFi 只有在一楼好。今天呢，为了能有一个好的拍摄，我是手机的云台，包括我的无人机相机都拍了，希望能在伊拉克拍点人文。哎呀，这就是伊拉克的街头了，我该怎么去找这个中餐馆呢？如果我没猜错的话，是在。这怎么走哟？有点懵。显示要走5分钟。现在天气还是蛮热的，但是苏莱曼尼亚比奥尔比勒还是要凉快一点。这边呢是一个集市，我每次啊都是住在这种比较市井的地方，那种高楼大厦呀我也不太喜欢。看，他们这种店口的洋娃娃，我竟然看到了一个奥特曼。看来全世界的小朋友审美水平都差不多嘛。还有卖鱼的，去看一下他们这种没有海的城市，卖的应该都是河鱼吧。哇，这司机还挺好的，让我先过。嗨，这鲫鱼。Hello。鲤鱼、草鱼。GoPro。China。Yeah, I'm from China。这是啥啊？核桃，新鲜的核桃。
啊，不对，我忘记主题了。到了主街道了，应该是往这儿走了，没错了。走到这条路的尽头，哇，你看他们这十二、十三就这么放在这儿，别的国家放都是样板，就他们，我发现伊拉克呀，这放的全是真鸡，钱也是放在马路上的，这种都完全没有任何的一个什么安保措施呀。所以他们说，其实伊拉克这个库尔德地区的一些安全呀，还是比较值得相信的，就安全系数还是挺高的。路是走对了，他们这一件 T 恤多少钱？6000。Thank you。6000是合人民币26块钱，也就是一件 T 恤衫20多块钱。价格贵是不贵啊？他这边好多卖二手手机，这种羊蛋、羊腰子。好吃。Hi。China。How are you? It's great. Arabic. English. Arabic. Arabic is soy soy. Arabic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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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Arabic.我实在听不懂你说的啥。听不懂，听不懂。你看苏莱曼尼亚，它这里的车子、出租车都好多，然后房屋建造呀，整的来说就是跟我以前想象中的伊拉克不一样。在北部的人们嘛，还是比较安居乐业、比较和平的，而可能我平时了解到的都是南部的伊拉克。所以它是在那个比较战乱的一个城市，其实在这就感觉像到土耳其东部一个比较普通的城市一样，就像我们三线城市一样，没有说街道上到处都布满警察呀，什么都有的卖。你看，终于快走到中餐馆了，包括这边的女性啊，都没有说就那么的封建，反而披头散发呀，包括穿背心呀，还是挺多的。那不像在那个希瓦是个女生，那全身连眼睛都不能露，那太恐怖了。我越走越饿，而且这边的人啊挺有礼貌的，他会让人先走。埃及施工马路出来了。我看到了中国美食 China good food，跟着地图找到了，太难了。哦，熟悉的中文字。这嗨，这老板是不是中国的 ？Hello。哎呀，还真是中国老板。有菜单吗？